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安然若风，欢迎看这期的视频。一般呢，我做钩针编织、旧衣改造，还有缝纫分享的内容。这期视频呢是后两类的结合，就是旧衣改造还有缝纫分享。那我女儿呢，她一直想要一条宝蓝色的裙子，5月份是她的生日，我答应给她做一条。然后4月份呢是复活节，小朋友都会穿很漂亮的裙子去找彩蛋啊什么的。所以我就准备现在把这条裙子做好，那她复活节穿了，生日还可以再穿。这些呢就是我做这条裙子要用到的材料。那首先呢，这是我从二手店淘的一条普通的成年人的半身裙，这个裙子就是我这次改造的对象了。那么这条裙子呢，它是有完整的内衬的，所以我在给小朋友做她的公主裙的时候，就不需要再专门去准备内衬的布料了。然后呢是这个蓝色的纱，这个纱呢我买了整整9码。9码是什么概念呢？就是我给自己做一身连衣裙的话，那我只买2码的布料，只有9码的纱，那肯定是足够了。接下来是这个星星月亮的布料，这个布料呢镜头看起来一般啦，其实现实中超级漂亮，它星星月亮都是金色的。然后这布料呢我应该不会全部都用，剩下的部分呢我想给自己也做一条裙子。还有最后这个我刚才碰掉了。那我刚才说的几种纱呢都是非常柔软的纱，最后这个白色的纱呢它是这种非常硬的纱，它的作用呢是缝在衬裙上，让它起到像裙撑一样的作用，把这个裙子撑得蓬起来。那用到的材料就是这些，现在开始做我们的裙子吧。先来画一下这条裙子，因为4月份我这边天气还很冷，所以我想做一条既可以直接穿也可以穿在厚衣服外面的裙子。那么要穿在别的衣服外面呢，我觉得吊带的裙子应该是最方便的，所以我想上身呢就是很简单，一个这样子的形状，然后肩膀上呢是吊带，这吊带呢我是想做2条很长的带子，然后在肩膀上这样子给它系起来，算是一个小的设计。裙子的部分呢就是经典的公主蓬蓬裙，这样呢如果4月份冷的时候，它就可以在里头搭一件厚衣服来穿，然后5月份再穿，如果到时候天气暖和了，那就可以直接穿外面这条裙子。今天呢我们不做里面这件衣服，就只做外头这条裙子。在开始打版之前呢，我要先用这个工具把裙子都给它拆开，看看我到底有多少布料可以用，然后根据我有的布料的量再来决定具体的打版。那现在呢就先开始拆。我花了大概30分钟把它完全都拆开，右边这块呢是外部，左边这块呢是里部。那拆开以后呢，我现在心里对布料有了数，那就可以来看我的设计了。就我原本想的呢是做一个这样子环形的裙子，这种环形裁剪做出来的裙子呢最飘逸最好看，但是这种裁剪最费布料，我的布料是不够的，所以呢我只能做一个这样子长方形的裙子。裁好长方形以后呢，把2边缝在一起，然后在腰部打褶，然后做出来呢就是一个这样子梯形的效果。裙子的版确定的是一个长方形，那现在我们来看上身的版。上身呢前片就像我之前画的那样子，就是很简单一个这样的形状，两边2个弧形是袖口，这就是前片。然后后片更简单，就是袖口以下一个长方形，然后裙子也是长方形。那这3部分做完呢，还要有一些细长的布料用来做肩带，需要的版呢就是这些。那现在就可以根据具体的尺寸来打版了。我先来打上衣的版，那上衣的版呢就是一个这样子的形状，就是我把它对折了，然后需要的尺寸呢是上面就是2个肩带之间的1半这一个距离，然后呢是下摆就是腰围的1/4，然后长度这个取决于你希望腰线在哪，你希望高腰还是低腰。然后呢就是袖口的深度，就是前片的上缘到袖口的下缘之间这个距离。有了这些尺寸呢，我们就可以画这个版了。前片基本上就是这样，然后因为里头要穿厚衣服，所以我要把这个腰稍微给它加宽一点儿。
这前片的板呢是我们要对折起来裁的，我这里标记一下，以免到时候忘记。那么后片的板呢就非常简单了，我就只要把它沿袖口下缘给它折一下，那么下面这个长方形呢就是后片的板，我就不专门打了。现在在板外面整体加上1到2厘米的缝份，那么这个上身的部分就完成了。打好的板就可以剪下来了。然后呢，我又沿袖口下缘的地方画了一条直线，之后我沿这条直线把这个地方对折一下，那这就是我后片的板。现在就可以用这个板来裁布了。那上身的前片，我要在外部、里部还有新月纱上各裁出1片。把前片的板沿我之前画好的这条线给它折回去，这就是后片的板。但是后片呢，因为后背正中要加拉锁，所以我不能直接贴在布料边缘。那我要在这个地方留下一个加拉锁的位置，然后再来裁后片的板。因为后背正中是加拉锁的位置，所以我还要把后片的板从正中剪开。在外部和新月纱上也同样的剪出上身部分的后片。这是上身的所有前片，分别是新月纱、外部还有里姿。这是上身的所有后片，2块新月纱、2块外部还有2块里姿。现在上身所有需要裁剪的部分都完成了，那现在先来剪裙子。裙子呢，因为就是一个长方形，所以它非常简单。那它需要唯一的尺寸呢，就是它的裙长。这个根据你希望裙子多长来决定，是到脚腕到膝盖还是到哪儿。然后呢，至于腰围的部分，只要这个长度大于腰围，那它越长裙摆越大。那裙子我就不打板了，直接在布料上裁出我要的长方形。这回要裁的是外部和里部，不裁新月纱。现在呢，我要裁这个很硬的纱，这个很硬的纱呢是要缝在衬裙的下1/3处，所以我取的尺寸呢就是衬裙的1/3，然后呢长度要比衬裙还长很多，因为要在衬裙上打褶。这是衬裙，然后这是刚剪下来的这条纱。那现在呢，我要把这个纱还有衬裙的下缘对齐，然后一边给纱打褶，一边把它缝到衬裙上。下摆的纱缝好是这样的，然后我又把缝纫机的针脚调到最大，在这个衬裙上缘的位置平行的缝了2条线。那现在呢，我只要一手拉动线头，另一手整理布料，就可以让上面这个布料聚在一起，呈现出打褶的效果。那现在呢，我就这样子一直拉动线头整理布料，一直到这个衬裙的上缘跟我希望的腰围一样长。这是衬裙现在的样子，那我先把它留到一边备用。我现在要先来处理外部。首先呢，我要给它下摆的毛边窝回去2次缝起来，然后呢，腰上要跟衬裙做一样的处理，就是缝2条平行的线，然后拉动线头做打褶效果。外部现在是这样的，这个腰上打褶的地方呢，我之后要在这个地方再缝打了褶的纱。如果这样直接往一起缝呢，那这个褶很容易散掉。我的方法呢是拿一条丝带，然后在丝带上标记出我需要的腰围的长度，然后先把这个裙子跟这个丝带缝在一起，那么这个褶就固定住了。然后呢，再做其他步骤就不用担心这个褶会散掉了。现在就要用这个纱了，那么这个纱呢，跟之前的衬裙还有外部一样，也是要裁成很长的长方形，要裁的比外部和里部还长，然后用同样的方法呢进行打褶。另外呢，还要多做几层，每一层呢裁的越长，然后加的层数越多，那么最后做出来的裙子也就越蓬。接下来呢，要把这些打好褶的纱一层一层的都缝到外部上去。
最外层的新月纱呢，我决定做环形剪裁。那环形剪裁呢，其实就是剪出2个同心圆，小的这个圆呢就是腰围，然后大的这个圆呢就是裙摆。这是下裙目前缝好的部分，接下来呢就把新月纱也缝在上面。顺便说一下，要同时缝这么多层纱，真的一点都不好玩。现在来缝上身，那下面这层呢是外部，上面这层呢是新月纱，我要沿外轮廓把它们缝在一起。2个厚片也是一样，下面是外部，上面是新月纱，我沿外轮廓把这2片都缝在一起。缝好以后，把衣服的前片和2个后片布料正面对在一起，然后把2个侧面缝起来。里子也是一样，把前片跟后片的布料正面对在一起，然后把侧面缝起来。现在呢，我要裁4个细长的布条，用来做肩带。裁好的布条呢，我把2边折向中间，然后再整体对折一次，就这样缝起来。把缝好的上身部分还有缝好的裙子布料正面对在一起，然后从腰部的位置给它们缝起来。内衬的部分也做同样的处理。现在呢，把内衬还有外部正面堆在一起，然后沿它们的顶上缝起来。但是缝到前片这2个角的时候，我们要把肩带给它夹在中间。同样，后片上相应的位置也要把肩带加进来。在把外部和里部缝在一起之后呢，我又在离它们缝线很近的地方压了一条线。这条线呢，会把它们之间的毛边压得朝向里子这一边。这样的话，这个衣服的里子就不会在穿的时候跑出来，衣服整体看起来也会更加的平整。看一下这件衣服做到现在的样子，那它正面看呢是这样子的，然后来看一下它的反面。我把所有的毛边全部都藏在了布料的正面跟反面中间，所以从反面看是非常干净，没有任何毛边的。不过这个地方呢要做一个修改，就是下面的这个纱。我最开始设计的呢，下面是一个独立的衬裙。如果衬裙的话呢，那布料的反面我要贴身穿，然后布料的正面呢朝外。那这个纱呢，自然是要缝在布料的正面。但是现在我决定拿它当内衬缝在裙子上了。那这个纱的位置就不合适了，如果放在这儿的话，它会磨腿，所以我得把这个纱呢全部都拆下来，然后给它重新缝到这个衬裙的布料的反面去。我做完了修改，而且现在也已经把拉锁上好了。那么剩下的呢，就是把裙子下面这2头还没有合在一起的部分，一层一层的都给它们把2头缝在一起。最后衬裙的部分除了下摆要缝起来之外呢，上缘还要这样子窝回去，给它缝在拉锁边缘。这部分呢，我会手缝隐形针，这样的话呢，从衣服里面看就不会看到任何的毛边还有线头。噔噔噔噔，这条裙子现在就完成了。你看，即使没有人在里头撑着，它的裙摆看起来也是蓬着的。那么这条裙子呢，它肩带是这样，我之前想的就是2个带子系在一起的样子。然后我特别喜欢它的一点呢，就是它有完整的内衬，那么从里面看呢，也完全跟商店卖的是一样的。因为这个视频呢是用手机拍的，那手机拍不出来这个裙子的颜色有多漂亮。那么之后呢，我来放一些照片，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今天这条裙子吧。